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寒天有真侪人爱啉四神汤，会当补脾固胃。若四神就是4款中药材，有淮山、芡实、莲子甲茯苓。其中芡实互人俄罗斯水地磷酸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芡可饮芡第3条芡实的芡。古早大字字典解说芡实一款药草名，也就是芡实，用来做姜状药甲风湿疼的药用，嘛人讲是芡神。另外一日照用日，就来小解，这日读做芡，可饮芡第3条，也就是芡露、芡芳这日芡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，拢是2款煮食的手路。其中先来看到芡露，这是一款煮食的手路，就是甲肉甲鸭味料掺入鼎，再过来牵鸡做鸡汤，会当淋入咧面来食。第2个词读做芡芳，同款嘛是一款煮食的手路。鼎热了后，先掺葱仔甲蒜头，甲这个炒芳味炒出来了后，再来开始煮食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迄阵讲阿明拄开始咧学煮食，煮好了要请大家食，因为骹手无讲真溜咧，芡芳变做炒花搭，落尾煮一鼎芡露，较袂骹狂手乱白了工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芡，另外一个音读做芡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